我刚才出场的时候有没有听到“千年等一回”？对呀、啊，《白蛇传》。大家说我聋了吗？我相信现在所有的同学一听到那个歌就会很开心，因为一放那个歌就放假了，是不是？电视里面只要白素贞一飘出来就放假了。那我们那个时候听到这个歌开心，是因为真的开心。那个时候我还在中江，就是我的老家，就走在那个街上啊，就有很多小卖部啊，每个小卖部的电视都在放《新白娘子传奇》。那个时候我非常迷这个剧，因为我觉得白娘子是真实存在的。然后我就看那个电视，每次我就等爸爸妈妈一出门，我就开始把电视打开，然后就看，听到有声音要回来的，我就把电视关了。可是每一次我的爸爸妈妈都会发现我看过电视，因为他们很贼呀、啊。这样说自己父母好吗？啊、哦，对不起啊，爸爸妈妈，他们很聪明，他们就回来就摸那个电视机的温度。哦，热的。热的。那后来我也学精了，我就每次放五分钟，然后我就开始删，再放五分钟，我开始删。那后来他们就感觉不到了。我还想到一个好办法，因为那个电视机在他们的房间里面的这边一个角落，啊，我呢？这边是我的阳台，我从阳台上面伸了一个杆子，在杆子上面安了一个小镜子，就这样伸过去，那他们里面在放的电视剧我都可以看到。但是字幕都是反的。反的 OK 啊，只要可以感受到。我觉得现在的人应该感受不到我们那个时候那么爱看电视的感觉，因为现在有的时候你们错过了一个节目或者一个电视剧，你就会就是上电脑然后去看。啊，我们那个时候是不行的，就错过了就错过了。但是我最开心的是今天这个节目我请到了白娘子到我的节目来。赵老师。赵雅芝本人吗？我白娘子啊。要注意啊，要进来蛇了。还要请到一位我从小心目中的英雄的师傅唐僧。我真的要跟大家交心，我小的时候真的以为白娘子和孙悟空是真实存在的。我甚至长大了，我走到西湖旁边看到那个雷峰塔，我真的觉得白娘子是压在雷峰塔下面的。你们一定会问我，你只看电视机不看书吗？其实不是幻想，也不是不看书，是心里面的那个童心，是一个童心的感觉。还有就是我喜欢看的是宫斗戏。哦，宫斗。很多宫斗戏找我演啊，疯了，我就拒绝了。我说为什么呢？你找我演宫斗戏，你找我演一个善良的好人，一出来就知道了，没有什么悬念。如果你找我演一个坏人，大家不信。你想，如果有一场戏是我要给某某妃子下毒，我一出来拿着，好像好外在的演技。今天死定了。哪有这么性感美妙的？他住得很远吗？我意思就是说，就是现在的很多，就是我们自己主持人的这种形象会容易深入人心，是在夸自己吗？今天我非常开心的把这些我心里面很喜欢的角色，还有很喜欢的角色的师傅。师傅不是我喜欢的角色吗？你不喜欢他还硬把他弄来。唐僧我也喜欢好吗？唐僧也是很好看的。很好看。大家知道西游记换了三个唐僧吗？知道。我有一个朋友没有看出来换过。杰哥啊，我们刚才说到的那些朋友来到现场，我们首先来一段辩论大赛。Ladies and gentlemen， 欢迎来到那就这么说第一届，也有可能是最后一届的辩论大赛，那是辩论赛。先进行自我介绍上，那边那个武大郎，你先来。什么武大郎？你眼瞎，人家是许仙啊。
你是武大郎的时候，大家说哦，你说你是许仙，全场都笑了。诧异吗？那大家觉得我更像许仙还是像武大郎？武大郎。我不要跟他玩。你下去卖烧饼。我的娘子在那边哈，自我介绍一下，我是许仙。这是你娘子还是娘？啊啊啊！我家娘子先把。确实你不跳我都找不着你。武大郎和潘金莲，你知道？记得了，我是许仙，许相公啊。好，大郎请回去。还有这边这位拿个那个拖把的朋友是？这是禅杖，我是唐僧，贫僧来自东土大唐，取西天，拜佛求经去了。唐僧，你的秋衣露出来了。秋衣，我是唐僧。当我跟他们俩站一块的时候，我就是法海，我就差一补，你知道吗？娜姐，你今天是？我今天演的是皇后啊！坐这个车啊，要不要那么夸张？最近我在听大家这么说，模仿太多那个。蔡少芬了，现在发信息都不理我。我扮的是皇后，皇后，皇后，那假皇后话没说完呢，你就问我，你胆子真的太大了，真是的。皇后饶命！别给他跪下，你不知道我是谁吗？你是华妃。哎呦我的妈呀！哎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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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哎呀上他们一丈红。快点。阿飞啊，最近是中毒了吗？你的头发是没有？我头发因为太重了挂不住。华妃，华妃，你的脖子呢？是刘欢来了。我刚才天上星星是北斗吗？让我要从头再来。我刚才拍照的时候跟他们说了，我说一会儿给我披点脖子出来。有的有的有的。哎，就我们是有尺度的，你这怎么能这样？对的，阿米。华妃，华妃，华妃。好了，肃静了，直接奏起我的音乐。我的音乐。不是这个事情，这是我的音乐，是你的音乐。包青天，我自己排了出场，铁面无私，辨忠奸，你破哎，太好了，要了。我今天演的是少年包青天，少年就不用强调少年了。包青天的月亮都是白色的，你怎么是整的黑色的？你娘子已经坐我旁边了，是谁不能黑白配？什么东西？我们今天齐聚一堂是要干什么吗？是要辩论大赛，双方分为正方跟反方。接下来我们进入第一个辩题：前任的婚礼到底该不该去？大家好，这是一个问题吗？当然要去呀！啊，为什么？对，喂，要要要，背着皇上，您还有前任呢。哎呀，皇后，这事儿我可不知道。皇上，不要相信他，这只是一个 game。华妃，你的婚礼我不就去了吗？我当时去的时候，我又不是你前任，你爱来不来？你的老公就是他的前任，为什么？一个皇上呀，你们是？对啊，皇上娶了他，还是跟我在一起啊？你现任啊，对哈，同时的。皇上是我，我参加了你现任的婚礼。哎哎、你好，天哪，好惨！皇上，臣妾做不到。起来吧，每个月娶一个，要不要那么夸张？你这样，我歇一会儿。蔡少芬已经拉黑你了。前任，
我就不知道什么是前任。哦，我一辈子只爱杰哥，只爱杰哥一个人。我都跪上了，摆平。有一个人听清楚题目了吗？我从来不知道什么叫做前任，我觉得一个人就不应该有前任。说得好，爱情就应该从一而终，本官就这么清廉。儿子，包大人，你此言差矣，对吧？你刚才说了一个人就不该有前任，你就没听楚题目。今天的辩题是前任结婚了，我们到底该不该去？我的答案是肯定的，我有前任，前任的婚礼我到底去不去了？你的前任是谁？还有前任？有前任啊！规定了我就有前任，定了我就有前任。我不参加我前任的婚礼，为啥？他们都是蛇。他现在已经修炼成人了，进不去了，都在洞里。来吧，下一个辩题，下一个辩题啊！相亲该不该化妆？我觉得相亲就应该化妆。你相亲的时候是一个人，真正结婚以后回去卸了妆又是一个人，等于说讨了两个老婆。哎，你在暗示谁？你在暗示这件事情，我可没说。没说，你的眼睛出卖了你。我没说这些人。所以你暗示白娘子化过妆来的是吗？我们这都天生丽质，你知道吗？看看皇后还用化妆吗？用吗？皇后现在是素颜。娘娘，你说化不化妆？不化呀，我从小到大就不知道什么叫化妆。上天给很多人是不公平的，就是给有的人是化了妆和不化妆是没差，我是不化妆和化了妆没差。我们辩论还是要理智一点。那娜姐，那今天起来的时候你就穿了这一身衣服就起来了？是啊。我非常担心杰哥的那个。哎，本官的乌纱帽。我一定是会化妆的，因为据我这么多年相亲的经验。你相亲都是主要吃饭是吧？主要是约饭。相亲为什么不就为了蹭顿饭吗？你长胖是因为相亲而长胖的。相亲次数太多，然后每次都是对方请客，就要吃饭，但一定要化妆，我觉得是对对方的一个尊重。啊，想当年我跟杰哥那一次。演个龟丞相，结束这块，来下一个。包拯一秒变龟丞相，来，先有请包拯。本官开封府包拯。有请龟丞相三太子。下一个辩题是：结婚礼金本来只想给1000，结果手机多按了一个零，变成给了10000，那么多转的9000要不要要回？我有的是钱。而且到时候等我结婚的时候他还得再还过来呢。一般你给人家10000，人家不得给你10200啊？你还挣了200。不是每个人都是这样的啊。我觉得谁敢拿皇后多一个银子，我肯定会杀了他的。那行，咱俩来演一遍。如果你收了我这9000，我就不祝福你的婚礼。大鹏，咱俩演两口子。已经打完了10000。我从我辛苦赚钱开始演。你从出生那天开始演行不？好了，钱已经打过去了10000。哇，皇上，咱俩结婚，皇后给了10000呢。我的天哪，皇后给10000都给少了，真是大方，还不还？太好了，皇后，你快去死啊！还，赶紧还，快戳死自己！你还不还？还什么？我多打了9000，你还不还？我只有10000块钱，多给了9000块钱。我求你了，我求你了，你把那9000给我吧。好吧。但是你其实生活中有真实的给人给多钱要回来的事儿，
真实的，你们知道的吗？对，沈腾的那次，沈腾过生日，我喝多了，就帮他说了六年，结了账吧。我当时也没多少钱，后来追债追了十年，其实是要不回来的。要回来，因为他来上了一趟这个节目，没给钱，不仅没有给钱，还给了我一些钱。我们肯定是抹不开面的，因为我们都是有头有脸的人物，如果真的打多了钱肯定是不会要回来的。但是比如说他只请了我一个人，我会带我祖宗十八代去参加他的婚礼，去就给他坐满。你怎么带祖宗十八代去啊？吃都要把它吃回来，但是这个就至少不亏。哦，就说你给了一份钱，给多了，然后你会把所有呼朋唤友亲戚全叫过去。如果没有那么多位置，你让亲戚站着呀，就自助餐那样。哎，这桌的鱼还没吃完，来，那桌的皮粉，这一招其实挺好的嘛，对不对？又不伤面子。那会被赶出去啊！我就说那些人我不认识，就用这招。如果多给了，他们不要回来，但是他会吃回来。下一个辩题，哇，好残忍！什么？这个辩题是贾玲该不该减肥？哦，你们管得着吗？你现在是华妃。哦，我是华妃。我们说贾玲，你们这一对是应该减肥。对对对，你们是不该减肥。对，我们不该减肥。对，我们说应该减肥啊。那你先开个头。这个小浪蹄子早就该减肥了。我觉得贾玲应该减肥，因为大家都看到过贾玲以前在网上有一组非常瘦的照片，在天安门那儿哈，没看过的来上一下。我青春一直天安门的，我的天哪！右边这个是贾玲儿啊，其实是一个美人儿。贾玲儿，你可以告诉我们这么多年你经历了什么吗？啊，你想知道我怎么胖的？对啊，我有一个好朋友叫曲颖，他就带着我去吃湖南的好吃的，然后后来我们俩就一起胖了，然后我就停在那儿了。他是超模，他走两步他就瘦下来了，然后我就一直胖在那儿。大家都看到贾玲儿之前的照片，其实是一个美人胚子，对吧？美人，贾玲是属于肉桶型的，就是。对，我为什么觉得贾玲不应该减肥？她越胖越红，真的。而且女孩子一定要有点肉，一定要胖，这样旺夫，真的。你说杰哥会不会也这么想？贾玲越胖越红，真的。我承认贾玲是越胖越红，但是我觉得她现在迟迟没找到合适的人，就是因为她太胖。哦，你这个说的好狠啊！这个，我们大家都在开个玩笑，你说真的，你敢认呐？我们大家都在开个玩笑，你说真的，你敢认呐？我就说不说，我不说，我不想说，我不想说，不说。闭嘴！说什么真话？贾玲会疼的。你来干嘛来了？得罪我，你知不知道？我们都在开玩笑，我们穿着衣服在这玩呢。看不出我们扮着角色吗？没事没事，消气消气消气。你为什么要说真话？而且你以为你说的事儿谁不知道啊？你不会嫁不出去。有人喜欢胖的。多少人喜欢胖的呀？就我们这边喜不喜欢？有点有观众非常大声的说不喜欢。你们喜欢贾玲吗？喜欢。完了。我问他们喜不喜欢胖，他们以为说我在问他们喜不喜欢他们胖，他们就喜欢贾玲胖，喜欢。打不成东流呀，天生大不了从此不再来。最后一个辩题就是梦想该不该追？皇后队是不追，华妃队是追。我们这样好不好？我们先说一下我们各自的梦想是什么。好，皇后，您的梦想是什么？就是想当太皇太后，这就是我的梦想。许仙的梦想就是要多买几个烧饼。白素贞永远在一起。嗯。
马海的梦想就是把他收入囊中。你是唐僧、对的，唐僧的梦想就是西天拜佛求经，我梦想成真了，所以不用追了。对这个。华妃，我的梦想，干掉你，干掉你。好好，干掉我，当上皇后。好 ，OK。你失败了，你失败了，你不用，你失败了。你大概在四十几级的时候，那个撞墙死了。你梦，你干掉我，当上皇后的时候，当皇后我已经当上了太皇太后。微丞相，您的梦想是？我的梦想从大海里出来。什么？微丞相，我包大人这辈子就没有人说过我白，我就想美白。我希望我的肤色越来越光滑，就这样。我们是追，我们要追，我们要追，是不是不该追，不该追。我当了皇后够了，我觉得不要再追了。如果让我的人生重新来一次的话，我希望我在田间奔跑着，和我的小伙伴还有狗。我觉得我的梦想就是要追，怎么可能不追呢？你现在已经是皇后了，你当然不追了。我现在还是个妃子，我再不追，我四十多级的时候一头磕死了。你就是追四十多级也是磕死了。那不一定，现实生活中谁知道啊，是不是？等我当上皇后以后，享受了那份荣耀再说，再说。哎呀妈呀，哎呀，打死了一个。哎呀，砸死我了。我想重复一下刚才的情景。许仙被砸的差砸死的时候，白娘子怎么了？砸白娘，这么嫌弃吗？艾伦好像早就想让他过去了的感觉，是吧？这梦想就是赶紧到下一个环节。刚才我们非常激烈的辩论，哪一队表现更好呢？一号摄像师大哥，你觉得我们哪一队赢？你觉得哪一队赢？左右两边哪一队赢？把摄像机放过去，对着哪一边，好不好？来，谁？现在镜头里面是谁的脸？你是不是喜欢贾玲？是。你看看，这个他不公平。你说他该不该减肥啊？好，我跟大家宣布一下，白素贞的梦想圆满了，进入下一轮。谢谢大家，刚才的辩论赛开不开心？开心。有请贾玲儿。这么说，这么热烈的欢迎我哈，有没有？有有有有有有。刚才介绍了你，我说很喜欢看你演的电视剧，比如说，我很少演电视剧。你马上有一个电视剧要上来，娜姐你这么好啊，我跟好不好？包贝尔，你把我这个拿到胸上，有点尴尬。没有，咋这么上啊？来来来，哦，是这个。您介绍一下。我跟包贝尔拍了一部叫《欢喜密探》，马上就要播了。古装戏，古装喜剧。你演的是一位青楼女子，好像是。是吗？怎么呢？合适吗？怡红院头牌，头牌。那《欢喜密探》什么时候可以上呢？应该就在今年。给贾玲掌声，希望我们的这个《欢喜密探》成功。谢谢谢谢谢谢。那我要问一下贾玲，你喜欢的电视剧是什么？跟大家喜欢都差不多，我小时候也是喜欢《新白娘子传奇》。那你演法海呀、王道林啥的？法海呀、我没有，我演表那个姐姐那个角色。二奶奶，你别说还挺像的，真的很像。许仙那个姐姐，那是很喜庆的感觉，是不是？原来我们小时候都是一样长大的。那我从小看你节目长大的吗？我从小看你演法海长大的。你俩同龄人。当然一起长大呀，我们俩是同龄人。我现在22，你呢？我18。我想过你少说2岁，真的没想到你少说4岁。我当时说完22，我又有点生气，我觉得我应该说18。如果我说18，你说多少？19啊，我说我真实年龄就好了嘛，是吗？贾玲今年19岁。如果下次我见到别人再问贾玲你是不是45了，我就跟你急。你又说实话了，就你问的。我是真急，那只是虚岁，还差2年呢。来干嘛来了我了。我们有请
你的好朋友，你来请、哎、好吧？哎，有请我的好朋友大潘艾伦。耶、yeah! ！哇！耶、yeah! ！你们两位真的人气很高，你知道吗？那主要是他高。不，你们俩都高，他人高。你们三个人的作品我都看，真的很好。很喜欢谁的娜姐谁的你不看啊？谁的不看？对，你点出来，说出来，我们绝不告诉。你还真要说是吧？还把麦挪走。你介绍一下他们两个的优点和缺点。没有优点，缺点是。你的两个朋友介绍，我的两个好朋友，我觉得他就是不是那么的善言辞，以表演为主，你交给他一个角色他会拿捏的特别好。欢乐喜剧人两季他可能占满了全勤奖24期不容易。哎，大潘该我了，靠我大潘挺好的。完了、哎，大帆是我的就是相当于闺蜜一样的一个人，我是她的师姐，她是我下一届的那个学生，但是我岁数比她大得多，岁数大很多，大60多岁。你不是那种。我觉得大帆是一个给作品加分的一个演员。说到讲相声，其实我也是有一个那个小愿望，相声梦啊。对，不是，也想尝试一下，因为我知道是很难很难很难的，就是不是因为贾玲也是很多年不说相声了，所以我真的想她在那个那就这么说说一小段儿，那我呢可以当捧哏吧。捧哏啊，你占老白的位置是吧？哦。但是有一个我从来没有学过，也从来不会。那我这样好不好？我教你一些捧哏的最基础的一些东西，好不 好？捧哏有一些最基础的就是这是，还有我呀，嗨，别挨骂了，我呀，最后一句是别挨骂了，对啊，但是有这是，这些都可以随便说，就穿插在里面啊，这要摸肚子吗？这我习惯了，这。是，嗨，这个一定要注意啊，就是你跟你一定要这样挺，不是嗨的时候，因为比如说这是你的逗哏，因为你一直在跟他捧嘛，这是一定要说到那个嗨的时候，一定要亮相给观众，嗨，最后一句是所有的这段相声结束了以后，你要说一句。别挨骂了哦，相声的兜底儿的一句话是吗？对，别挨骂了，要这样吗？别挨骂了，你怎么舒服怎么来吧。学生贾玲，先要先我介绍贾玲，谢娜，捧哏可以报名字呀？可以，捧哏可以吗？可以，我呀，来啊，学生贾玲，学生谢娜。上台讲相声，鞠躬，这你都不知道啊？我这也要教啊？你前面也没教我呀？贾玲、谢娜上台鞠躬，然后就要这样鞠一个是吗？不用这样的，就鞠一下就行了。学生贾玲，学生谢娜上台鞠躬。谢娜是我的好朋友。有质疑。谢娜有一个特点，什么特点呢？头很方。啊！她不光现在的头方，小时候的头更方，方到什么地步呢？就像咱们北京人糊的那个风筝叫屁帘儿。这。放学了，一堆小朋友围过来，哎呀，谢娜，你呀，你头真方，丑，不好看。哎呀，谢娜心里就难受，就哭，就跑，然后边跑边哭，边哭边跑，跑着就飞起来了。我呀，后来跑到家以后，然后他的妈妈就安慰他，他就跟他妈妈说，妈妈妈妈。他们都说我的头很方，然后你的妈妈就安慰你，安慰你就说，哎，
乖女儿，别听他们的，咱们的头啊一点都不方哦，一点都不方，乖。嗨。后来他妈妈就说，娜娜，咱要以事实为依据。你看我呀，这个口不对啊，那边有口井，你过去照照咱脑袋到底方不方。哎，然后娜娜就走到井边，刚一探头，底下一个修水管的工人抬头看着娜娜就说，嘿小子，别往下扔板砖，别挨骂了。嗨，非常棒，非常可以是吧？非常棒，哇，我好想好想学呀、啊！哎，好有意思啊！可是这个是捧哏的基础的，其实。嗨，别挨骂了，别挨骂了，哎，倒不用从裙子撩起来。别挨骂。所以我们刚才说了这个相声，我们大潘和艾伦，你说演喜剧啊，这是需要基本功的。是的，我们接下来请艾伦和大潘给大家展示一下基本功，好吧？好。哎呀，大潘最早的时候是打快板的。那大潘这样吧，那你打我就跟你说一段吧。可以。行啊，行啊。他来打你说。嗯。OK。我们俩来一个小段啊，然后我打板，他唱。我呀。啊我也想感受一下。来那边，哦对，那边是好。哎呦，打花！呜呼！哎，嗨！一个工人盖楼房，我这个小段就这么长。哎呦我天，我这板还没扔出去。没了。我来一段，我来一段，你们来打，我来说。我给你打，我给你打。我小时候念的哈。有个小孩穿花鞋，他歪歪扭扭却上学，老师说他年纪小，他背着书包往家跑，跑往家跑跑。嗨大姐，不是，别挨骂，心里一直在疑惑，前面是快板演员展示的时候，等到这个时候的该你，所以他一直在说。嗨别挨骂了。走你。有个小孩穿花鞋，他歪歪扭扭去上学，老师说他年纪小，他背着书包往家跑，跑跑跑不了，了了了不起，起起起不来，来来来上学，学学学文化，画画画图画，图图图书馆，管管管不着，着着着大火，火火火车头，头头大馒头，我吃了你馋了，我的故事讲完了。别挨骂了。好，谢谢大家。你们觉不觉得就是最害怕就是你们私底下就是排好的觉得很好笑的部分上场一演，然后下面鸦雀无声，就是比如说这一个包袱有，我说这包袱我们要笑死了，在下面排完了一上来一说下面没想。我有一次我的经历啊，就是说相声的时候，因为平时特别可爱嘛，然后我们彩排的时候班里的学生看着，哎，觉得好好笑好好笑。我们相声演员当时学生嘛，最喜欢去的两个地方，一个是学校，一个是部队，那是提高我们自信的地方。因为你在那，我太捧场了，你在那说什么大家都笑。我那一次给部队演出，底下鸦雀无声啊。当时我还好，我当时就是大潘那种不要脸，我该说什么说什么。我旁边给我量活的捧哏，捧哏的是一个比较专业的，算是老艺术家，在台上就已经开始，哎，那您给说一说下一段哦，嗨嗨嗨，是吧？哎，倚着桌子，你知道那个抹布就不停的在擦，生挺。艾伦，你有吗？想好的包袱没有想？我听别人给我讲过一个段子，大家都认识他，文松。我就是要刺激，我就是要刺激。不是哥哥不爱你
呀！我要在上海滩闯出我自己的天地，我要收保护费，我要欺负别人呀！刺激，刺激，刺激，刺激！我就想要刺激。他跟我说了一个梗，特别有意思。他去走场子，他之前学的是四川变脸，他要变脸，然后说他是压轴，然后对，然后那个老板跟他说：“哎，文松，你过来来压轴。”文松说：“没问题，我保证让全场起立给我鼓掌。”哇，呱上来大圆场，第一个脸啪啪，底下鸦雀无声，没反应，一点反应都没有。当时文松一愣，我说：“怎么了？怎么会鸦雀无声呢？”那不行，再来第二个，呱打圆场，第二个呱呱鸦雀无声。然后文松就慌了，又开始打圆场。他总共就准备了四张脸，然后夸夸第三个脸鸦雀无声。然后之后我当时也特奇怪，我听我说文松你到底怎么的了？后来文松就边走边摸他那个，因为他有机关嘛，他发现他蹬错了，他是从里边蹬的。走了四个圆场，一张脸夸夸，哎。然后夸夸又一张，哎，好像他里边瞪着不刮鼻子吗？当当，哎，他还说我这个脸怎么越来越远？那是他是什么时候发现的呢？就是转了四次以后，最后都变没了，剩自己的。他回去之后发现他那脸越来越远，是从里面从里边往外瞪的。哎呦，我觉得就是经常会发现，还有笑场，我觉得这是在台上最怕是笑场，对对对对对，搂不住。但我感觉艾伦好像应该就没有笑场，因为你是那种很应该是很认真演戏的那种吧。其实，可是你跟沈腾演会不笑场吗？所以我不跟他一块演。他有一次演一个兔女郎，屁股后面有个啾啾，老吓人了。哦，屁股后面有啾啾，嗯，还那么蠢萌的表情，你知道？你麻花现在笑场罚钱哟。罚钱是吗？罚钱。完了，我估计得最后演完，演完你都包了都没有了。但是虽然罚钱，我们最后演完了还都是笑着，哎，给你五百，给你五百，因为我们所有人都在。有的时候是舞台事故避免不了。有一次我记得我演一个古装戏，然后那一场戏是我要提前在一个石头里面藏至少五分钟以上，哦，八分钟。你就跟娜姐演那个美人鱼一样，不止藏了二十多分钟，不止藏八分钟，藏了二十多分钟，整部戏呀、啊。然后我藏习惯了，然后之后就里边带点糖放在里面那石头里，我就蹲在里边包块糖，然后想想完睡会儿觉，完只要别误场就 OK 了。然后结果之前有好多打戏，一个武行跟那翻翻翻，叭一脚给我上面那盖踢飞了。我这会儿不该出现，我就一愣，拿着糖，嗯。然后我看他们所有人都在演，所有人都愣了，但是这个戏就属于搅了，因为我不应该在这个场合出现，然后没有办法自己卖出来之后，把这东西拿起来又干了。对，逗的是所有人装没看见啊，咱们怎么样？这也特别尴尬的一件事。我知道，就是已经过世的台湾著名的那个戏剧表演导演，李国修老师曾经说合理笑场。嗯，其实我特别想要学的就是那种合理笑场。有很多演员，像大潘就是属于经常是合理笑，而且他的那种笑会带动会感染观众笑。对对对，有的时候没办法，就像他们就是演一个戏。就是说大家都要就是站在旁边看着一个也是一个就是一个人就是死去 了就躺在这儿、然后是夏天他粘的那个胡子嘛那胡子呢就开了你知道吗、开了以后不说因为那个胶融化了嘛、开落在这儿落在这儿以后呢突然有一个苍蝇你知道吗就一下粘在这儿就走不了了你知道吗他有呼吸对对对全场所有人就是因为应该是默哀你知道吗然后就这哥们儿吧也难受就是对好多上场真的是没办法、因为舞台它就是真的是一溜水的过来所以遇到笑场啊或者什么的其实还是要去自救有的时候真的是就要在这个舞台上面随着这个经验越来越多的要去感受的学习的东西接着进入我们那就这么玩接下来进入我们的口型猜话大作战口型猜话大作战嘉宾两人一组一人戴上干扰耳机请看另外一人的口型猜出他所说的内容猜对最多者获胜开始先唱一首何老师的歌何老师的歌
栀子花开呀开，栀子花开呀。气死我啦！像晶莹的浪花盛开在我的心海。气死我了，杨迪。是淡淡的青春，纯纯的爱。太蠢了。猜对一个字。换一首你老公的歌，张杰的歌，张杰的歌。张杰你哥。他不懂你的心，假装冷静。把鸭脖，鸭脖动一动。鸭脖动一动。他不懂你的心。发狠了，杨迪，是不是？假装冷静。他抓了他，杀。逆战，逆战。哦，逆战来也，逆战来也。哦，是歌词吗？你来也啊？那你歌词他肯定知道。过，哎呀，还为难娜姐。我想超越所有。我下超越所有。搓我想搓用所有困难。搓用所有。而我们却不一样。而我们却我妈抱我。虽然都有共同理想，一起加油。我妈抱我，一起加油。对了，全部都猜对了吗？你也太聪明了。就对了，逆战全是歌词。和你接着我想。我妈抱我，一起加油。有一半吗？目前对了三个词组嘛，逆战、张杰、我想。来，你们来。台词，台词，台词。这个又不用。他说：“你们一起看雪、看星星、看月亮，懂了吧？”短一点吧，这个。他说。他作，对，你们一起，你们一起，一门起，对，看雪，看雪，寒雪，寒星，看星星，寒雪，寒雪，看星星，看星星，星星。星星，哎，特别像看月亮，看树，月亮，树啊，月亮，哎，对，从诗词歌赋谈到人生哲学，太多了。那第一句从诗词歌赋，对，从诗词歌赋。我这句话不太好说。诗词歌赋，诗词歌赋。七七七七。你这眉头有变化呀、啊、诗词歌赋。谈到人生哲学。人生哲学。有变化吗？有什么变化？像马。谈到腾腾腾腾，谈到腾腾腾腾。从七起起气谈到腾腾腾腾，我都没有和你一起。哎呀，刚才什么东西？给拿点水。渴死了。我雕没有自己。哎呀，舌头不用。看雪，看星星，看月亮。看雪，看星星。看月亮，哇，厉害厉害厉害。
不要提醒他们，不要提醒。都是我的错，我的错，都是你的错。你痛，我懂。你痛，我懂。我肿，别过过过。痛，我捅，我也痛。我也捅。你痛，一起捅。我也捅，一起捅。你痛，我更痛。你捅，我也捅。你痛，我痛。爱你捅还是我捅？命案了。我更痛，我更痛。你很痛。哎，哎，行。哎，厉害厉害厉害。贾玲姐，你好瘦啊！什么？你好瘦啊！什么？好瘦啊！什么？少说话。OK。OK OK。开始。三次。漂亮。勾股定理。公主日记。是一个基本的。死一个基本上。几何定理。几何定理，指责自己。A 和 B，A 和 B， 嗯，为直角边，以为是照片。C 为斜边，心为斜边，心回几何变。那么 ，A 的平方 ，A 和平方，加 B 的平方 ，B 的平方，你是不是在骂人呢？是不是在骂人呢？等于，比如 ，C 的平方 ，C 的平方，我的，等会儿。大姐的歌的间奏，我要好好的听一下。活泼金属心，我们去吃鱼。和稀硫酸反应，和稀硫酸菜，稀硫酸反应，稀硫酸反应，稀硫酸菜，稀硫和酸菜放在一起。能够智取，能够指出，亲戚，可利用，何炅，向下，谢娜。排空气法，把工资发。眼保健操，连跑带撩。可以了 ，OK。接下来进入我们的喜剧对战。好，欢迎来到我们的喜剧大战。我们在这个欢乐喜剧人都看到他们三位非常厉害大师级的表演，我们今天这三位呢要向他们发起挑战。我们刚才在小白板上面写上了谁在什么地方干什么，我们这边也是在白板上写上了谁在什么地方干什么，给对方出题，所以我们现在要同时亮出白板向他们发。我们这边是要，哦，人物是紫薇、尔康、容嬷嬷在马上卖包子，我先卖包子。好，我们这边是偶像天团在悬崖边开演唱会。哦，有人看吗？我们三个偶像天团。悬崖边是朝着哪边呀？朝着哪边？外边。所以我们这个要向他们发起挑战，好不好？
音乐还没来，你不要了，不要，耶、yeah, ！我们谁还回了咸阳边？我们谁带的路？他不好意思，不好意思，我没谁带的路？我没看见下面是悬崖。我们的这个组合名字叫什么？干的死组合，干的死，给大家简称干死队，干死队，好，干死队哈。大家好，我们是干死队，耶！小心小心啊！大家小心点，小心点啊！接下来送给大家一首我们的单曲《笨小孩》。哦哦，年轻的小镇外有一个笨小孩，出生在60年代。十来岁，看似不怕懒，太阳下全球在笨，不发现呀！在一个调上，失礼。好了，在一个调上，失礼。好了，我们这个笨不用去，你为什么又上来了？华子，我是掉下去了，你再推我一次。快点快，有个大包袱结尾了。哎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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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我不想有一个分享，太难了，就这样了啊！谢谢大家，我们就算演完了。我这个是皇上让我给你拿过来的思念中华面点卡通包，奶蛋黄馅的，你们俩去看杰哥的演唱会的时候好吃。哈，你别跟我说杰哥的演唱会到底是几号我都不知道。7月16号，7月16号啊，7月16号呀，那还有一个月呢。那得提前抢票。对呀，咱赶紧去抢票吧。你又想走了是吧，艾伦？谢谢，非常开心。我们刚才大家看到我们的敢死队的精彩表演，还有我们广告队的精彩表演，再次谢谢他们。接下来进入我们的那是私房话。来到我们的那是私房话，那我们那就这么说，也请到你们来，也真的是因为你们平常都在给大家制造快乐。其实，在大家欢乐的背后，我们看到的是感动。所以想问三位，就是在喜剧生涯里有没有哭过？哎呦，什么时候？我刚毕业的那年，21岁，然后去。很嫩那阵，然后去参加一个全国相声小品邀请赛的复赛，那是录制呢，所以中间可以打断，但一段相声录制中间打断的时候是很痛苦的。我的捧哏的一个师哥，然后突然一下忘词了，他很娴熟，他说我们停一下，然后从这儿开始接好不好。当他说这句话的时候，我脑子就一片空白，因为我是这个词儿啊，必须得从第一句开始背，就好像郑阳刚、郑兄长、郑路远、邵华侠、邵淑金，你从后边邵华侠、邵淑金，就后面就不行，就背不下来了。对，从他打断了，从他到那个地方的时候，我就懵一下子，就脑子一片空白了，说不出来了，说不出来话了。以后导演就说啊，没事，停一下，我们再来一遍，且说到这儿，脑子就一片空白了，就过不去了这个地儿。真的就过不去，跟卡碟一样，反复3回。我知道那种很难受。我觉得我连词儿都没有背熟，我怎么配做一个演员？我还想把观众逗乐，我当时觉得特别的自责。然后我不是结束了一鞠躬嘛，你就看那个眼泪啪哇大眼珠。下台的时候就有一扇大门，我一下来呀一鞠躬啪啪啪啪，然后就是我不配做一个演员，我怎么去逗笑别人？就我哭
得好伤心，我觉得我的职业生涯就完了。旁边有一个老奶奶过来说，孩子别哭，你刚才说的挺好的，奶奶都乐了。我这天哪，我就觉得我怎么配做一个喜剧演员，我在台上哭成那样，奶奶还过来跟我说奶奶都乐了。哎呦，就觉得观众的包容真的包容特别，真的超级好。你知道那个时候我整整哭了一整天，因为我忘词了，然后我觉得我就不专业。哎呀，我太知道这种感觉了。我录那就这么说第一集，第一次我录那就这么说第一集，结果也是因为各种原因就打断了，打断了以后我就傻掉了，我觉得我做不下去，因为接下来还有那么多期，我觉得我搞不了了。但是想一想，定定神儿，过了一会儿，就是观众都走了，我说观众太晚了，就放走了吧。放走了以后，我一个人在那个空空的台上，好像有人互动一样在那儿讲。我那个时候是第一次和娜姐合作，她回去就哭了，说不录了。我当时在想，我才来这个节目咋？不录了，本来准备一炮而红，想说要起有点起色，怎么就对，很自责，非常自责，也没有信心，很怕。我觉得我很了解那种感受。所以大潘呢，说实话，我跟佳佳上那个喜剧人舞台还很少有人认识我们，我们特别害怕就演完以后没有什么反应嘛。哎，你们真的算黑马，真的是第一场就给镇住了。我们也想就是一搏嘛。然后后来有一期就是我们那个神探那期的时候，我演到最后了，我是一拉帘，我说凶手是头儿，然后一回头大幕降下来了，我就懵了，我说咋的了，这演的不对不好还是怎么呢？然后佳佳也懵了，佳佳就开始说我词儿，我说这啥情况。然后幕降下来以后，然后导演说这个整个后边大屏幕都黑了，然后好多灯也都黑了，就是舞台事故，相当于当时我们俩那个就是做那个冒汗流水那个，都没挤出来水，我是不知道可能噎住了，就是挤不出来，往上一坐就一直在挤，我怎么出不来？这我坐在那就挤，我说这怎么办？怎么出不来？然后就一使劲，砰，捏爆了，整个一裤裆全是水。技术开始解决嘛，然后我们俩就出去跟观众道个歉嘛，实在不合适，因为没演完啊，怎么还得重新再演一遍，我不能。而且大家知道，如果笑话或者小品说一遍以后再讲第二遍的时候是很难逗笑观众的，很难。然后他们又重新演了第二遍。那天我特别感动，就是我们俩出去以后迎接我们的是特别热烈的掌声，然后我说这个可能技术原因我们可能需要重新再演一遍，然后希望观众们能像看第一遍一样，然后给我们掌声，给我们鼓励，然后非常好，然后鼓掌，幕一拉，我们俩就卯着劲儿演啊，就是顶着劲儿演，就是豁出去了。没想到那场效果，第二遍效果特别好，包袱点全对，然后那个笑声也特别好，比第一次演更好。大哥，你是不是心虚了？我跟弟妹的感情绝对经得起推敲，我跟弟妹就跟你跟你嫂子的感情是一样的。啊。你没骗我吧？我没骗你，大哥，你不是也没骗我吗？那对，那就行。一路走过来，真是观众一路拖着我们过来的。那个时候，我真正感觉到衣食父母对我们那种爱，我是那，哎呀，太感谢了。大潘有才和好笑好玩我们都是知道的，喜剧人的这个舞台是让更多的观众知道了，佳佳也是上完喜剧人我都开始戴口罩了都，你看。哎呀，我签个名吧，哥哥。艾伦呢？我从小我爸就跟我说，男儿有泪不轻弹。你在喜剧人整个过程中你都没有哭过？我背地里哭过一次。为什么？大潘他们被淘汰那次，有一次是我们俩谁分数最低就会被淘汰，那一期。艾伦，你没有因为就是排练，或者因为你待了每一期都在第一季第二季24期，你没有任何压力吗？有压力，有压力，各种压力。我在排练的时候我就不停在跟任何人吵架。对，我们那阵排练，别看我们在台上嘻嘻哈哈的，那个时候就那个时期我是暴躁的，我跟大潘吵了多少回架。
就是真的就是吵，因为每个人觉得想到的点是角度是不一样的，是就是脾气躁，就是一纯发泄，就是躁，压力，纯发泄，拿自己的职业比赛。第一季喜剧人的时候，他一直说一直在说，我是一个女孩，我干嘛呀，我这样我。对，一直是，就是一直在这样。我觉得这真的是压力一种。我那阵人都不能碰，吃饭吗？不吃，别跟我说话，就已经到那个地步了。后来比完赛了以后，我感觉脱胎换骨，又回到我那个经历一番磨难。对，又回到当初自己的那个很开朗的那个性格。这一点我就特别佩服艾伦。其实艾伦是一个特别创作型的人才，他不光会演，很多小品其实他都参与创作。嗯，就是我们希望在第三季能够看到你，好不好？你要坚持成为实际唯一一个一直在台上的人，好不好？接下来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说，在你们心中觉得谁是当今中国的喜剧之王？我们1、2、3一起说好不好？来，1、2、3。周星驰。我觉得特别开心大家来到这里。杨吕黄永卓作为一个偶像歌手啊，不知道还能不能回去，希望你继续加油。还有杨迪，特别是今天我们请到的贾玲，还有大潘，还有我们艾伦，真的很开心啊。我们那就这么说，多多少少给大家传递了一些小小的快乐啊，或者是有一点点一丝丝的放松。我觉得这就是我啊做这个节目这一季的这个达到的一点小小的心愿，以后也会继续在每一个有我的地方给大家带去轻松啊，快乐啊，然后也希望多多继续支持我们贾玲、大潘、艾伦。